Crystal， 今天其实想要和大家分享的是，我要去雷射咯。在这一支影片，是和大家说一下在去雷射之前的一些心情。雷射是一直我很想要做的手术，因为在生活里面呢，戴眼镜其实给我很多的不方便，就像是早上起床不要找我的眼镜在哪里，然后去吃面，如果天气太冷的话，那个面就会在我的眼睛上面有一层，或者在冲凉时的时候我擦不到我的脸，等等等一些生活上带来的不便。这一个激光雷射是叫做 Relax 吗？它的恢复复原期会来的比较快，现在要去雷射了，所以担心是一定会有的，因为毕竟没有180%完美的手术。那我在做雷射之前呢，其实我做了很多种功课跟research， 因为毕竟眼睛只有一双，要做的话当然是做最适合自己的最坏的手术结果。像医生所说的最坏的手术结果，就是你的出来的效果呢会比你戴眼镜之前更糟糕，和你需要再长期戴眼镜，甚至是你的度数会越来越增加。可是我还是对自己挑选的医院跟医生是有信心的，所以呢这支影片呢过后将会带大家去看看一下我在哪里做手术，手术的过程是怎样。其实是还好，只是说有一种眼睛有沙这样子的感觉。好啦，就先记录一下到怎样。其实是我要睡觉了，所以影片最后如果你想要知道我术后恢复的怎么样，还有我在哪里做价钱，请记得关注我的下一支影片哦。